铁道旅行牌子号码在2008年4月13号新转站16:50，本班车是3238次进入上新港后尾的尾桥全程直进新转站。本次列车沿路停靠新转到后里区间中的各站。3236啊，3236是进入屏东新港新转的尾桥全程。836加835为小圈的，直进它的终点站新左营站，谢谢观看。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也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账号的影片添加观看。